我干销售了，往事我真是够了，忘掉被企业文化产品价格脸都皱了，跑市场客户现在推新品销路，海上我喝茶喝酒连蒙带红也 hold 不住，我双卡双贷三餐没菜，四季奔波全国跑遍还险些遇害，业绩可怕呀，我压力山大呀，我每天睡觉都能梦见客户电话。